我肚子疼，我是不是闹钟了？六哥，你看看吧。我一个大男人，我怎么给女人接生啊？都到这节骨眼上了，我到哪儿去找接生的稳婆呀？啊，疼死我了！六哥，我们大仪式，我们妖怪只分公母，不分男女。 你就把我接生吧，我要疼死了啊！好嘞，这就来。行不行？哎，生了七个兔崽子，大人跟小孩都平安了。 空荒，没有你的目光，只剩下空荡，经受我这一生的风霜，不争不抢，不失不忘，金木骄阳，没有你的阳光。 空气只留下凉，随心去远方，只有你的美沙哑都浪迹。 是不是长得很丑？不是。怎么了？哥哥。没事。